我老公跟我说，是我叫他懂爱，你必须要先爱你自己，才能给别人爱。一个人的运气就那么多，但是在他身上花光了。我一直都想对你说，你给我想不到的一样的肯定。我想我很适合做一个歌颂者。我跟老婆不是在这川认识的。去年我刚刚搬去新的地方住，二楼上住了一个很漂亮的女孩子。这个女孩子呢，天天坐在我旁边，她在做梦一样。发觉她完全不像那样的人。如果他狗狗没有跑走，我就不知道他住在我楼上。狗狗就是我们非常重要的红颜。我这种是缘分嘛，对，就是天意。眼神一碰就讲不得大话。他从来只把心思放在我身上。他真的很好。云纷飞，爱相随，请靠近我怀里，还记得盼终与你相遇。牵挂在甜美，纯真在安慰，这种美妙的滋味。你会看见幸福的所在。